各位，我代表 GLS 全體員工，祝大家一馬當先，馬到功成，貨如輪轉，出入平安，恭喜恭喜！GLS wishes all our partners a prosperous, healthy year of the horse. GLS 祝大家萬馬奔騰，生意興隆，豐衣足食，笑口常開。恭喜恭喜恭喜發財 ！GLS 恭祝大家一馬當先，鴻圖大展，駿馬飛揚，如意吉祥。GLS 恭祝大家全喜迎福，金銀滿屋，信報連綿，齊過佳年，恭喜恭喜！信報喜迎新春 ，GLS 祝大家貨如輪轉，業績屢創新高。恭喜恭喜 ！GLS 祝大家金馬飛騰，財源滾滾，馬躍生情，步步高升。